男人朝桌子扔出一堆金币，这让一旁的妻子惊讶不已，猜到这些金币来路不尽，随即便与男人发生争吵。结果男人却发现了可怕的一幕，只见金币竟然开始朝着一起汇聚，转眼间形成金色的火苗，瞬间融化天花板，射向天际，吓得男人当场愣在原地。下一秒屋顶轰然塌陷，接着一只触手抓住妻子，直接把她带向神秘空间。当男人从昏迷中醒来，茫然地看着四周的荒漠，发现地上有一张女人的相片，可此时的他已经失去了记忆。突然肚子传来一阵疼痛，结果却发现一个奇怪的手环，打算用石头将这东西砸下来，然而根本没有任何作用。这时身后走来3名赏金猎人，他们猜测杰克是逃跑的囚犯，打算将他押回城市换取报酬。结果下一秒，猎人完全低估了杰克的身手，几下便将3人送去梦乡，接着换上他们的衣服，一人一狗朝着城市走去，找到医生帮自己处理伤口。然而当医生问起杰克的来历时，却被一声枪响打断了对话。来人正是镇上臭名远噪的富二代，平日里仗着父亲的权力随意搜刮百姓。这时发现外来的杰克无动于衷，上前打算给他一点教训。结果杰克根本不吃这一套，转身刚要离开，可富二代仍不死心，为了震慑杰克胡乱开了一枪，结果却打中一旁的吃瓜群众。一切刚好被赶来的警长撞见，随即准备将他抓回警局。而杰克的举动引来艾拉的注意，一路跟着杰克来到了酒馆，质问他手环的来历，可对此杰克根本不想理会。这时警长也找到了这里，原来他发现杰克居然是逃犯，打算将他抓回去。然而杰克根本不会束手就擒，随即双方便扭打在一起。可就当杰克用枪指向警长时，突然遭到身后的艾拉偷袭，接着便把杰克与富二代关进马车，准备把2人移交给联邦警署。这时上尉带着人马赶了过来，要求警长立刻把儿子放了，结果却遭到了拒绝。然而正当双方僵持不下时，所有人突然看向远处，原来天边出现诡异的光亮。与此同时，杰克的手环开始闪烁，而火光却突然消失不见。正当大家感到不解时，下一秒却出现在众人面前，接着便朝着人类疯狂攻击。原来这是一群外星飞船，面对他们的狂轰滥炸，弱小的人类只能疯狂躲避，躲闪不及的人直接被外星生物抓走。人类的反击根本没有任何作用。这时杰克的手环再次亮起，猜测它或许是某种武器，将手臂转向窗口尝试启动，瞬间炸开了囚车。成功逃脱的杰克趁机搜刮装备，看着被抓走的人越来越多，此时的他选择不再低调，抬起手臂指向飞跃而来的建筑。待到烟雾散去，被吓坏的人类纷纷走出房屋，杰克赶紧将装备收起，同时与上尉前去查看。结果眼前的东西没有人认识，更不知道他为何会出现在这里。正当大家感到好奇时，房子中突然传来一声惨叫，接着传来几声枪响，怪物的身影一闪而过。同时在附近发现一只巨大脚印，如今亲人被抓，上尉只好恳求杰克帮他找回儿子，而杰克也是爽快答应。天一亮，上尉便组建小队前去追捕受伤的外星生物。可没过多久，天空突然下起瓢泼大雨，而众人的前方同时出现诡异的一幕，平原中出现一艘破旧的轮船，这让小队感到十分好奇。可此时的雨势越来越大，无奈众人只好走进轮船避雨。期间艾拉准备帮杰克处理伤口，可这时杰克的手环突然亮起，意味着外星生物就在附近。与此同时，猎狗朝着前方一直狂吠，不明所以的男孩上前查看，结果猎犬直接冲向了暗处，接着传来几声哀嚎便没了声音，吓得男孩赶紧躲了起来。可外星生物还是发现了他，令人不解的是生物并没有发起攻击，而是伸出利爪抚摸起男孩。这时赶来的牧师果断射击，结果却遭到生物的疯狂报复。危急时刻赶来的杰克将手环启动，这才引起怪物的警觉，转身就要逃走。虽然杰克连续发动攻击，可惜生物还是成功逃脱。直到天亮，众人将死去的牧师埋葬，顺着足迹一路追到了大峡谷，结果在半路却遭到土匪的阻拦。这时为首的歹徒认出了杰克，原来杰克曾经是他们的首领，可此时的他早已失忆。为了强大自己的队伍，杰克只好跟着他们回到营地，结果却遭到新首领的反对，一拳将杰克打翻在地。此时杰克不再隐忍，抬起手臂启动了装置，直接一发将他轰飞，其余的人当场吓傻。至此杰克重新成为了他们的首领，带着队伍继续追击外星生物。这时外星飞船再次出现，结果刚成立的小队便遭到飞船的狂轰滥炸，导致多名成员当场丧生。看着越来越近的飞船，杰克及时启动手环反击，然而其他队员却没有这么幸运。这时飞船再次朝着杰克靠近，这次选择抓走艾拉。杰克见状赶紧前去营救，在临近飞船时奋力一跃，成功抓住了飞船。而外星生物为了摆脱拼命翻滚，
杰克只好启动手环，朝着飞船奋力一击，破损的飞船与杰克一同坠向水中。逃脱的二人赶紧游向岸边，然而正当他们暗自庆幸时，一只怪物突然从身后冒出。反应过来的杰克虽然消灭了怪物，可被掀飞的艾拉还是身受重伤。杰克立即抱着艾拉寻找队伍，但由于伤势过重，当与队友会合时，艾拉早已没了气息。此时仅剩的几人悲痛欲绝，所有人的心中充满了绝望。然而就在此时，大量的土著人又将他们包围，直接将众人抓回了部落，认为那些怪物正是他们引来的。为了消除怪物的怒火，直接将艾拉的尸体扔进了火中。然而就在下一秒，火焰突然升腾，炽热的温度逐渐幻化出人形，所有人当场愣在原地，吃惊地看着他走向人群。只有杰克贴心地为他披上毛毯。此人正是死去的艾拉，原来他来自遥远的星系。不久前母星遭遇了怪物的袭击，他们为了黄金不择手段，如今地球上只是他们的探索小队，待到他们发现人类的弱点，将会派遣大部队占领地球。此刻需要在怪物进攻之前找到他们的据点，而只有被改造过的杰克知道位置。为了恢复记忆，杰克喝下部落的特殊药水，迷茫了片刻，果然恢复了记忆。男人绝望地看着一旁的妻子，只见外星人在他身上插上管子，随着爆发出的强烈光芒，妻子的身体竟然直接化成粉末。随后外星生物又走向杰克，拆下手中的护腕放在一旁，接着拿出管子同样插在杰克的肚子。剧烈的疼痛让他无法承受，起身的杰克刚好被护腕锁住，此时无暇仔细研究，立刻顺着山洞逃了出去。当艾拉看到杰克苏醒，知道他在幻境中已经找回了记忆，天一亮便带着众人出发，很快便发现了外星人的基地。在艾拉的口中得知，这里只是飞船的一部分，地下还有外星人的炼金矿场，他们势力低下，所以白天很少行动，这也导致无法将他们引出基地，而潜入内部必定凶险万分。正当众人想要退缩时，却发现杰克早已临阵脱逃了。虽然上尉非常生气，可为了能够救出亲人，还是召集众人制定潜入计划。这时退缩的杰克再度返回，同时还带回了大批人马，这让上尉有了些许安慰。原来杰克深知火力不足，召集曾经的手下加入行动，一切准备就绪。杰克带着小队冲向外星基地，顺着墙壁一路爬上飞船，将点燃的炸药扔向飞船内部。接着小队按照原路返回，随着一声巨响，巨大的火光瞬间笼罩飞船，而外星生物的反击也随之而来。大量怪物冲出堡垒，朝着人类疯狂攻击，面对他们，人类毫无还手之力，举手投足间便能轻松带走生命。而这边杰克与艾拉钻进山洞，随着他们不断的深入，二人成功找到被抓的人类，却发现他们神情木讷地看着上方。好奇的杰克也抬头望去，光球瞬间爆发神秘的光芒，结果杰克也深陷幻境之中。好在艾拉及时将球体击碎，杰克这才回到现实。艾拉赶紧上前解救人类，然而怪物还是发现了他们，正朝着这里快速汇聚。危机时刻，杰克占据有利地形，以此来阻挡怪物的进攻。随着手环一次次的启动，蜂拥而来的怪物成功被消灭，同时被困的人类也被艾拉解救。然而此时飞船外的战斗却并不轻松，人类为了胜利不惜与怪物同归于尽，战况不再是单方面的杀戮。这时上尉看到人类已被救出，却未发现杰克的影子，立刻深入山洞前去支援。此时杰克二人找到了外星矿场，只见大量的黄金从地下涌向飞船内部。这时艾拉想要将飞船炸掉，接着帮助杰森取下手环，顺着墙壁一路爬上通风口，与杰克道别过后便钻了进去。此时杰克却被外星人发现，只好一边躲避一边朝着洞内退去。不经意间他来到了当初的实验室，里面除了不断输送的液态黄金，便是那些对人类的实验数据，而影像中的人竟然是自己。正当杰克感到困惑时，结果却遭到怪物的偷袭，再次将他困在了操作台上。直到这时杰克才看清，眼前的怪物正是当初被他打伤的那只。此刻的他只想复仇，危机时刻尚未及时赶到。杰克见状同时发起攻击，连续的扣动扳机，成功将怪物逼向融化炉。随着一声枪响，滚烫的黄金倾泻而下，成功将怪兽的首领击杀。没了首领的飞船触发了预警系统，随即启动了点火程序。好在杰克二人逃了出来。此时巨大的飞船拔地而起，眼看就要逃离地球。而这时的艾拉成功找到飞船的动力装置，不顾四周奔赴而来的危险，毅然决然地启动了手环。爆发的强光瞬间充满整个飞船，巨大的冲击将无数黄金洒向了大地。这场战争人类取得了胜利，被解救的人也与家人团聚。然而在兴奋的人群中，只有杰克神情黯然，继续他的西部之旅。